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耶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呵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耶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呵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复非亲，灵宝齐鲁迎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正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养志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力办，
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赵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助儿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鸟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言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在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视窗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赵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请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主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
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视窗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浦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驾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起朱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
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在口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朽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钱信玉，庆女侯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临阿甘前贤，回向于临阿甘前贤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助其减轻病痛，助其减轻病痛，病魔折磨之苦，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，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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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原师领任各位前贤，晚安。今天后学学习到这里，谢谢感恩喽。谢谢阿晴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明天见。前贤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组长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